我们对立法院的议程安排，我们都尊重。我只有期望政府不要空转，人民纳税钱不要浪费。CPTPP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经济整合协定，而且会员国都是我们重要的贸易伙伴。如果我们能够加入 CPTPP，我们不但可以拓展外贸的机会，增加竞争力，而且可以吸引外资，增加台湾的就业机会，并且我们可以融入整个经济的整合。我们对于台湾提升整个国内各方面的产业都会有帮助，我们会努力的来争取。我们也看到许多国家都表示欢迎，包括日本外相都公开表明欢迎，也表示不适用福岛食品做交换条件，政府也不会以任何交换条件来作为申请的前提。而我们也看出来，我们有很多需要做各种前置谈判的前置作业，这个我们老早都在准备。这次我们数位绑定建立去年三倍券的经验，所以我们做了更多更好的来精进。所以这一次我们看到，到目前为止已经有1600多万人进入整个数位的网站，1600多万人次进入整个数位的网站，并且有300多万人完成了数位绑定。我们还精进各种做法，提出各种优惠的方案，我们期待大家一起热烈的来参与。那相关的作业，我们都会越来越好，请大家热切期待。